弟兄姐妹们平安，今天我们要学习《使徒行传》第八章，主题是主的道在逼迫中兴旺。《使徒行传》一章八节，耶稣对众圣徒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就必得着能力，并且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到底极做我的见证。之前的七章讲述了主的道如何在耶路撒冷传扬开来，及初代教会在耶路撒冷的生活，章就开启了主的道传到地极的序幕。章一共40节，分为三部分。第一部分是1到3节，讲教会在耶路撒冷受逼迫；第二部分是4至25节，讲主的道在撒玛利亚传开。第三部分是26至40节，讲主的道在犹太全地传开，并传到地极。第一部分1至3节，用简短的话展现了教会在耶路撒冷遭到大逼迫的画面。1节，从这日起，耶路撒冷的教会大遭逼迫，除了使徒以外，门徒都分散在犹太和撒玛利亚各处。从这日起是接续第七章斯提反被杀的日子，教会在耶路撒冷受到大逼迫。从第一节我们可以看出，像斯提反和腓力这样说希腊语的门徒受到的逼迫更甚，他们受到更大的逼迫可能因为他们对律法比较不墨守成规，而使徒和说亚兰话的犹太信徒仍谨守律法，所以没有成为受逼迫的主要对象。斯提反和本章重点描写的腓力都是出自使徒行传6章中，为了解决说希腊话的犹太人在教会中的抱怨，而选出负责管理饭食、有好名声、被圣灵充满且智慧充足的七人。他们虽然受到大逼迫，但请相信神并不苦待真正信靠神的人。在本章的第二部分和第三部分，我们会看到这些大受逼迫的门徒所行的大事，并且正如诗篇76章10节所说的，人的愤怒要成全你的荣美。这次逼迫也促使了道迅速从耶路撒冷传出，传遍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第二节，有虔诚的人把斯提反埋葬了，为他捶胸大哭。斯提反在上一章被大祭司领导的众人用石头打死，而这里讲到虔诚的人将斯提反埋葬并为他大哭，这是对在耶路撒冷的大祭司一种反抗，极可能惹祸上身。第三节，扫罗却残害教会，进个人的家，拉着男女下在监里。在第七章斯提反被众人打死时，扫罗就在当场，正喜悦斯提反被害，很可能扫罗自己都有掷头石头到斯提反身上。这里扫罗更是逼迫教会的主要凶手，亲自进入信徒的家里抓人。也许埋葬斯提反被斯提反大哭的信徒也被扫罗抓入监里。然而神计划总是出人意料，谁能想到不久的将来，这位逼迫主道的扫罗转而称为终其一生传扬主道的使徒保罗呢？第二部分4至25节，讲述了主的道在撒玛利亚传开，又可以分为上下两部分。上部分是4至13节，主要讲了腓力从耶路撒冷出来后在撒玛利亚城宣讲基督，并由于他所行的种种神迹，让很多人都信了主的道，甚至让原来百姓认为的大人物行邪术的西门也信了。从这些经文里我们看到，受到大逼迫的从耶路撒冷出来的门徒并没有离开主的道，而是往各处去传道，以及腓力在撒玛利亚城宣讲神的道时也行了种种神迹。可见神的话，神的道是活的，
并且大有能力。神的道并不会因为受到逼迫而减弱半分。教会在耶路撒冷受到逼迫，也很显然是神所允许的，也是神的一部分。神的道如此快速地传到耶路撒冷之外，正是由于这大逼迫所带来的结果。而且神在这逼迫中既保守了使徒在耶路撒冷继续传扬主道，同时选出如腓力这样更容易接触撒玛利亚人和外邦人的门徒，在耶路撒冷之外传扬主道。在使徒行传第六章中记载，这些说希腊话的犹太人及生长在外邦的犹太人，也被说亚兰话的犹太人，也就是本土的犹太人忽视，撒玛利亚人也一样被本土的以色列人排斥，因此腓力这样的门徒更容易和撒玛利亚人接触。当然主耶稣从来没有轻视撒玛利亚人，相反，就如约翰福音四章中耶稣和撒玛利亚人妇人的故事所记载的那样，耶稣在世时就通过那位妇人将主的道讲给了撒玛利亚人听，只是当时主耶稣拯救的计划还没有完整的展现给世人看。另外在本段中我们也知道，行邪术的如西门这样的人也会有能力，然而这样行邪术的能力是不能跟主道的大能相比的。就如十三节经文中所记载的，西门自己也信了，既受了洗，就常与腓力在一处，看见他所行的神迹和大异能，就甚惊奇。第二部分的下午是14至25节，主要讲了使徒来到撒玛利亚传道，圣灵降下，以及行邪术的西门和彼得的对话。这部分经文让我们看到神又用其计划解决了本土的犹太信徒和撒玛利亚人信徒之间不能合一的问题。经文中记载，使徒听到撒玛利亚人领受了神的道，就派彼得和约翰到撒玛利亚去，彼得和约翰为他们祷告，要叫他们受圣灵。这里虽然没有记载圣灵赐下时的具体景象，但是提到西门看见使徒按手便有圣灵赐下，可见当时圣灵赐下是有具体意象的。这可以让本土的犹太信徒和撒玛利亚人信徒能够清楚地知道他们所信的是出自同一位圣灵，同一位主。之后讲述了西门看到圣灵赐下后与彼得的对话，西门要拿钱给使徒，想要买赐圣灵的权柄，彼得却说，你在这道上无份无关，因为神在神面前你的心不正。很明显西门并不清楚这权柄是借着主耶稣基督的名而来的，同时他自己并不是要荣耀神，而是想要自己得荣耀。这里虽然记载西门说，愿你们为我主求，叫你们所说的没有一样临到我身上，但是并没有记载西门是否真心悔改。有传说西门后来成为教会的敌人，在罗马与彼得再次较量。第25节，使徒既证明主道而且传讲，就回到耶路撒冷去，一路在撒玛利亚好些村庄传扬福音。从这节我们可以看出，神已经打破了使徒和撒玛利亚人之间的隔阂。第三部分26至40节讲述了通过腓力传道给伊索比亚的太监和在犹太各城传道的事迹，来讲述主的道在犹太全地传开并传到地极。第26节，有主的一个使者对腓力说，起来向南走，往那从耶路撒冷下撒迦的路上去，那路是旷野。经文很清楚地指出了这是神的计划，因为那路是旷野，是没有人居住的地方。没有神的计划，腓力不会到那里传道，没有神的计划，腓力不可能给这位在伊索比亚有大权的太监传道。而按照当时的交通状况，从犹太地到非洲堪比我们现在到地球的任何角落，
福音因为腓力的顺服传入了非洲。在我们生命中，是否有过神呼召我们进入旷野的时候？我们是否能像腓力一样顺服？如果我们顺服神，顺服圣灵，无论哪里都会成为我们的合场，神也会为我们安排最合适的场景和合适的人，就像神为腓力预备的一样。第27至38节，圣灵让腓力贴着太监的车走，听到了太监念先知以赛亚的书，并且读的正是预言主耶稣的经文，这给了腓力最合适的契机来向这位太监传讲神的道。神还为太监预备了有水之地来受洗。第39节，从水里上来，主的灵把腓力提了去，太监也不再见他，就欢欢喜喜地走路。太监从水里上来后，腓力已经离开，太监并没有困惑或者担忧，因为太监已经受洗，接受主耶稣为救主，领受了圣灵，并且明白了福音。我们作为基督徒，在信主后也不能一直依靠引导我们信主的人才能前行，要自己理解所信的福音，仰望耶稣基督。第40节，后来有人在亚索都遇见腓力，他走遍那地方，在各城宣传福音，直到凯撒利亚。通过腓力一个人的传道，侧面展示了主的道传遍犹太全地。本章经文描述了主的道如何从耶路撒冷传出，传遍犹太全地以至地极，同时也让我们明白神的计划若空，神也爱护看守跟随神的人，坚守神的道，顺服神，逼迫也会成为机遇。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巴天父，感谢赞美你，感谢你通过腓力在撒玛利亚以及犹太全地的传道，让我们明白逼迫并不能阻挡神的道，一切的安排有您的美意和计划。感谢您通过西门和彼得的对话，让我们明白权柄出自于主耶稣基督，我们要始终归荣耀给神。同时感谢您通过伊索皮亚的太监，让我们明白我们信主后唯一的盼望是神而不是人，也请您坚固我们的信心，无论面对任何逼迫，始终仰望你，跟随耶稣基督的脚步，走好人生中的每一步。以上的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